定公园是为了配合行政决定。你还在指定。然而，这根本是两件事情。啊，你还在讲这个议题 ，LG11 没有这个议题变更公园用地，LG11这个议题你还在讲？变更公园用地的是土城行政园区计划，还在讲这个议题？你不是树林人吗？根本不为一的。你要讲树林的吧？你是树林的，你要讲树林的吧？干嘛？